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唱的比弹的好的钢琴老师小辉。如果说我一提到中国风，你第一时间会想到哪首歌呢？我首先想到的是周杰伦的《东风破》，这首歌是2003年作曲的，那时候他才24岁。我24岁在干嘛？这首歌19年了，都感觉一点都不过时哦。那我接下来教学一下，让你知道这首歌到底牛在哪。走。他的右手啊，从头到尾啊，即兴伴奏的话就可以只重复一个动机，你看。啊，就一直弹这四个音不要变啊 ，so do re so， 左手不停的换低音，你看，四级，咚二级，咚五级，咚一，哎，左手看到这些音没有？就是1 3 4 2 5 1啊，记住这个顺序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弹这里。一盏离愁，孤单伫立在窗口。我在门后，假装你人还没走。啊，后面的和弦有不一样，但是动机都一样。你看啊，这里我弹慢一点。旧地如重游，月圆更寂寞。一样的动机。夜半清醒的烛火，无人可责我。啊，是不是就有那味了呢？到了副歌的部分，还是这个动机啊。谁在用琵琶弹奏一曲《东风破》？不用变啊。岁月在墙上剥落，看见小时候。就和弦复杂一点，看这里，你看。又记得，好，这里多一点啊。那年我们都还很年幼，而如今琴声悠悠，我的等候你没听过。好，第二段差不多一样的，我就不啰嗦了。所以说这首歌牛在哪里？它从头到尾就只重复这么一个动机啊，一直听起来就感觉有一种意犹未尽的感觉，有种这种飘飘忽忽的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会完整的把这首歌给大家弹一遍，我会加更多的节奏延伸和声的设计，也会邀请我们悦耳古筝的老师跟大家来合奏一下。如果说你觉得还不错的话，记得帮我点赞投币收藏，一键三连哦。站立愁，孤单伫立在窗口。我在门后，假装你人还没走。旧地如重游，月圆更寂寞。夜半清醒的烛火，不忍苛责我。一壶漂泊，浪迹天。走之后，就拿回忆思念手。水向东流，时间怎么偷？花开就一次伸手，我却错过。小时候，又记得那年我们都还很年幼，而如今清晨悠悠，我的等候你没听过。谁在用琵琶奏一曲《东风破》？枫叶将故事染色，结局我看透。篱笆外的孤岛，我牵着你走过。荒野蔓草的念头，就连分手都很沉默。
感觉怎么样？这首《东风破》将中西方的音乐风格结合得完美无瑕，听起来很中国风，但是又有一点节奏布鲁斯的感觉，也就是 R&B。 所以你现在知道周董有多牛了吧？当然作品的经典也离不开林迈可的编曲和方文山的文笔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说你想学到更多的即兴伴奏技巧，可以持续关注悦耳钢琴小辉老师。如果说你也想拥有这些即兴伴奏技巧，拜拜。